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仔日是2021年3月31号。今日要甲大家三角分享的主题是我吗？还是讲敢是我？咱知影这礼拜是耶稣受难的节期，咱称作圣周，也是受难周。今日的经文伫咧讲到耶稣基督伫最后晚餐的时阵，甲学生讲的一句话，讲恁中间有人要卖我，引起学生一寡质疑。我去搁伫神学院咧读大学的时阵，当时是阮的老师，阮的系主任陈无生教授，带阮唱过即个过活节的can塔吼。有一年内底一首歌，迄个歌词甲迄个旋律就是用即段的经文内底迄个曲的名嘛是叫做《敢是我》吼。好，咱参像今日的经文，约翰福音所提到，恁中间有人要出卖我，所以学生就伫遐互相在问，也是问耶稣，敢是我？咱知影迄个名话《最后晚餐》中间，学生拢有足侪无共款的标准，其实拢咧讲，咧用一句话咧问敢是我安尼吼？即个场景艺术家已经甲伊画出来真清楚。我虽然袂记即个can塔塔这本剧的名吼，即个剧的名，但是伫咧灵修的时阵，即首《敢是我》的旋律甲迄歌词一直伫我的头壳中走出来。敢是我，敢是我。约翰福音的记载是对犹太相当的无客气吼。其实伫迄个玛利亚用香油甲耶稣洗，用头毛来甲拭的时阵，伊讲无彩啦，送香人会当拯救袂掉吼，即个物件就会当拯救即个送香人。即个犹太呢约翰甲伊讲啥？伊是一个贼，伊毋是真正要为着即个送香人。伫即个所在，咱会看见讲，约翰对犹太的描写，伊嘛无讲着介济即个中间的对话部分，就看见后来耶稣对着犹太讲：“你要做，赶紧去做吼。”咱时常咧问讲，为什么耶稣着爱受难、受定、受死？咱颠倒应该爱来问讲，什么人互耶稣上十字架？然后咱来去问讲，敢是我？下面有3个角度要来互大家做伙来思考的。牧师伫3月28日中秋节日的时阵，我用一个信息叫做“举起的手”来分享。因为迄一阵伫城门口，也是讲伫路的排咧欢迎耶稣，因手举棕树枝，大声喊话讲好山啊！即阵人，因伫几工了后，用共款的手、共款喊话，却是讲钉伊十字架。所以将耶稣基督送上十字架是即阵人。另外，牧师也要甲大家做伙来勉励，也是提醒的，就是使徒中间的，咱讲领头羊啦吼，带头的，咱讲彼得啦吼。当伫耶稣要受难的时阵，伊喊认耶稣3摆，伫假叫进前。对牧师来讲，彼得的喊认也是互耶稣上十字架的原因之一啦。第3个角度就是今仔日所记载这段的经文，耶稣咧指出讲，恁中间有人要出卖我，请咱会记，这个中间是12个使徒中的一个，直接出卖耶稣，为了金钱。
为着伊心中所爱的物件、看重的物件，伊出卖上帝，出卖家己的灵魂。还是讲，伫伊出卖耶稣基督进前，耶稣就安尼伫因的中间讲：恁中间有人要出卖我。学生就问讲：敢是我？所以，咱知影，既然伫使徒中间问这个问题，共款今仔日这个问题，基督徒也需要常常反省来问家己。敢有可能因为咱伫无知觉的中间哪像彼得共款，哪像迄群的群众共款，毋知影家己咧讲啥。迄就搁较严重，亲像犹大共款，咱过头半当家己所要爱，还是讲利益，还是讲其他的代志，咱看其他代志赢过上帝。所以咱需要问，敢是我？提醒咱家己反省家己，敢有甚物所在，咱违背了上帝的旨意？是毋是咱的言行互耶稣基督见笑呢？是耶稣基督受难是因为人的背叛，搁因为咱看到2000几年前这证人，还是讲彼得，还是讲犹大，因背叛耶稣。但是咱看见对以赛亚的记载，耶稣犹原甘心来行这条各各他受苦的路。以赛亚书安尼记载讲，至高的上帝互我来领悟吼，我无背叛，我无反抗，我互人来鞭拍我的脚趾饼，扯我的喙手，废喙烂伫我的面上，我忍受人的侮辱，但是因的侮辱袂当伤害我，因为至高的上帝帮助我，我勇敢忍受一切。知我无至到见笑，因为上帝爱耶稣基督正做世间人的愿望，何善那的得胜者。中文佮继续讲，因为上帝伫我的身躯边对我伸冤，有之罪会当控告我，咱一齐上法庭啊！做你来控告我，至高的上帝要亲自为我辩护。有啥物人证明我有罪呢？控告我的人，拢要消失，亲像破相的衫就叫通食掉。无罪的耶稣，却因为人的关系上十字架。敢是我？敢是我互主受害吗？受苦吗？弟兄姊妹平安。今天是2021年的3月31号。今天要跟大家分享的主题是我吗？我们这个礼拜是受难周，那最近的经文都围绕在耶稣受难，或是说他在进入耶路撒冷之后最后这一段的经文记载。那今天的经文就是在最后晚餐当中，耶稣说的一句话。就是你们当中有人要买我，出卖我，那门徒就彼此问，也问耶稣说：“是我吗？”还记得我在神学院大学部就读的时候，我们当时候的老师，我们的系主任陈茂生主任，在有一年里面呢，带我们唱了一本的清唱剧，那。这个当中有一首曲子，就是用今天的经文非常简单的3个字“是我吗？”这首曲子的旋律跟这个歌词非常清楚的在表达今天我们要思考的问题。那耶稣说：“你们当中有人出卖我。”然后学生就纷纷的问说：“是我吗？”我们记得那个名画《最后晚餐》，学生们有各种不一样的很讶异，然后好像在问说：“是我吗？”那种
景象画家画得非常清楚。虽然已经不记得这本清唱剧的名字，但是在牧师预备今天的灵修的时候，这一首是我嘛的旋律跟歌词重要的这个歌词就萦绕在我的脑海里面一直在说是我吗？是我吗？约翰福音的记载对犹大是相当不客气的。我们记得他记载这个有玛利亚拿着香膏为耶稣来洗脚，他用头发来擦干。那犹大说：“还有这个可惜如果卖掉的话，可以来周济穷人那约翰他就曾经直接的指明说，约翰他根本不是在乎穷人，而是他在乎那个钱，因为他是个贼。在今天的经文《约翰福音》里面，我们也看到，其实约翰记载的非常直接，就是在耶稣说你们当中有人要出卖我，然后学生在问的这个当中，直接就跳到耶稣对犹大说：“你要做的去做吧。”我们时常在问说，为什么耶稣要受难？就像昨天也谈到的为什么耶稣要受定？为什么耶稣要面对死亡？其实要问这些问题，倒不如我们来问说，到底是谁将耶稣送上了十字架？然后我们要问，是我吗？我们从3个角度来看把耶稣送上十字架这件事情。在3月28棕树主日的信息当中，牧师以举起的手来分享。这原因是那一对在城门口或是在沿路这个列队欢迎又高举的这个棕树枝，大声喊着和散那，这些人们几天之后，他们用同样的手，同样的呼喊，但是却是说钉他十字架。他们将耶稣送上了十字架。当耶稣在面对被捕的时候，门徒当中的领头羊彼得，也在耶稣基督在最危难的他被捕受难的时候，他否认了耶稣，并且按照耶稣告诉他的，在基提之前呢，他3次的否认耶稣。今天的经文事实上就是在讲犹大，他直接的出卖了耶稣，他为了金钱，他出卖了上帝，出卖了自己的灵魂。就在出卖耶稣基督之前，耶稣说了：“你们当中有人要出卖我。”学生就问：“是我吗？”这个问题我们要思考是，当耶稣说你们当中有人要出卖我，他的对象是12个使徒。所以牧师要建议我们基督徒常常要反省，问自己这一句话，因为在我们的生活当中，我们可能不自觉的，也如同彼得一样否认主，也如同那一同群众一样，不知道自己所说的是什么，却直接的要求把耶稣送上了十字架。更严重的，就如同犹大，他过分看重了利益，或是自己想要的，胜过了一切，胜过了上帝。我们需要问：是我吗？我们必须要提醒我们自己，反省我们自己，有没有什么地方我们违背了上帝的旨意？就是我们追求我们想要的高过于上帝，却让上帝耶稣基督都蒙羞了。我们的言行是不是也让主蒙羞？虽然耶稣基督他受难是因着人的背叛，他是无罪的，
其实我们看到2000多年前这些所谓的众人，彼得、犹大，他们背叛了耶稣，但是耶稣基督仍然甘心地走向各个他受苦的道路。我们从今天的以赛亚书的经文看到，至高的上主使我领悟，我不反叛，我不违背，我任凭人鞭打我的背，把我的胡须唾沫抹在我脸上，我忍受人的侮辱，但他们的侮辱不能伤害我，因为至高的上主帮助我。我勇敢地忍受一切，知道我不至于蒙羞。因为上帝的旨意是要耶稣基督成为世人的盼望，那一位和散那的得胜者。经文又接着说，因为上帝在我身边替我伸冤，有谁敢来控告我？我们一起上法庭好了。他尽管控告我，至高的上主要亲自为我辩护。有谁能证明我有罪呢？控告我的人都要消灭，像破旧了的衣服被虫吃掉。耶稣是无罪的，他却上了十字架。到底是谁让他上了十字架呢？是我吗？是不是我让主受苦受害呢？